作者世界冯晨晨，英大证券首席经济学家李大霄9月14日表示 ,2647 就是本次调整的大底。然而世界 ID NoSQL 发现，除当日外，至今 A 股已连跌两日。9月17日，股市继续低开低走，市场情绪低迷。沪市全天成交额不足900亿，其中上证指数以 2671.29 开盘，收于 2651.79， 期间最高值为 2671.29， 最低值为 2647.29。 深证成指以 8068.06 开盘，收于 7999.35， 期间最高值为 8074.79，最低值为 7977.44。 世界通过查询同花顺发现，今日共有559只股票出现上涨，26股出现涨停，但更多的达2806只股票呈下跌趋势。其中华大基因因再遭举报人称将跳楼自杀，华大基因大跌 9.57%。今日盘面一动，回顾9点37分军工板块开盘活跃，龙头博云金才再度强势封板，通科科技、安达维尔大涨 5%， 江龙船艇、瑞康股份纷纷跟涨。9点45分天然气板块早盘一动，龙头长春的燃气再度大涨 6%， 金鸿控股涨 3%， 新天然气、贵州燃气、闪天燃气纷纷跟涨。9点49分江股板块逆势走强，龙头特力 A 再度封板，煌上煌、海鑫食品集体走强。9点53分自由贸易港板块异动，龙头昌联股份直线冲击涨停，东方创业大涨 5%， 上海雅士涨 3%， 长江投资、华贸物流跟涨。10点33分五科板块逐渐走强，龙头汇源通信率先封板，纵横通信大涨 7%， 史家科技涨 5%， 中通国脉涨 3%。 13点06分深成指午后击穿8000点大关，跌幅超 1.4%， 创业板指、沪指均跌 1.1%。 13点12分机械板块午后小幅走强，龙头达钢路基直线封板，龙二山推股份跟涨，夏工股份、刘工走强。13点42分国产软件板块午后异动，龙头一连中直线封板，中国软件、太极股份、浪潮软件、中孚信息小幅跟涨。13点46分夜延期板块午后再度冲高，龙头潜能恒信直线封板，海默科技、宝默股份、恒泰莱普集体走强。14点17分妖股德新交运午后逼近跌停，乐视网大跌 7%， 中鸿股份跌 6%。 14点19分天然气板块尾盘再度走强，龙头南京公有直线封板，长春燃气大涨 9%， 恒通股份冲击涨停，新天燃气、深圳燃气、新疆浩源、重庆燃气集体拉升。14点33分人工智能板块异动，龙头赛维智能直线涨停，科大智能、川大智胜、神思电子纷纷走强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